2022年5月24日，中俄两国空军在日本海、东海、西太平洋海域上空组织实施例行性联合空中战略巡航。此次巡航正值美国总统拜登访问亚洲，并在东京参加美日印澳四方安全对话领导人峰会。作为美国拒止中国军事力量的马前卒，日本认为在四方安全对话领导人峰会期间，中俄战略轰炸机联合巡航的举动具有挑衅性。根据1990年6月1日签署的苏美第一阶段削减进攻性武器条约，满足下述两种条件之一即被视为战略轰炸机：一是战机航程大于8000公里，即搭载7500公斤军械不进行空中加油，最经济模式可以飞行的最大距离；二是能够搭载射程超过600公里的空射和战斗部巡航导弹。据此，七个系列轰炸机被称为战略轰炸机。美国 E-1B 枪骑兵、B-2A 幽灵、B-52GH 红温层堡垒、俄罗斯图-95熊市、图-160白天鹅、图-22逆火、中国轰-6战神。毫无疑问，美国拥有世界上最先进的战略轰炸机部队。B-52 同温层堡垒是波音飞机公司研制的8发动机远程战略轰炸机，1952年首飞，1955年服役，1962年停产，共生产744架，现役76架，将服役至2050年。B-52 航程16000公里，最新改进型的最大挂载达到惊人的120吨。为了配合第一、第二岛链对中国的封锁，B-52 常态性部署于关岛安德森空军基地，亦可飞抵日本冲绳加守那基地进行前置部署。B-1 枪骑兵是由北美航空研制的超音速可变后掠翼重型战略轰炸机，1974年首飞，1985年服役，现役62架，24架后备。B-1 可达到 1.2 马赫速度，航程12000公里，载弹量61吨。四架 B-1 部署于关岛安德森空军基地。 B-2 幽灵为世界唯一的隐形战略轰炸机，由诺斯洛普波音团队研制，其最大雷达散射面积仅为 0.1 平方米，航程11000公里，载弹量15吨。1989年首飞，1997年服役，现役20架。 B-2 不定期部署于关岛，显然关岛安德森空军基地是美国在太平洋最重要的战略力量投射中心。从关岛出发的战略轰炸机可在12小时内抵达亚太地区任何目标。2000年以来，美军大力加强在关岛的军事部署，也将其作为战略轰炸机的前沿作战基地以及弹药航空燃油储存站。目前美军已把关岛建成了美国空军第二大航空燃油储库，容量 2.16 亿升。中国目前仅有一款战略轰炸机轰-6。轰-6是中国西安飞机工业集团研制的一款中型后掠翼喷气式战略轰炸机，1964年完成苏联授权的图-16的国产化。轰-6作为中国空军的最大型作战飞机，前后发展出22种改进和衍生机型，现役231架，预计至少服役至2030年，甚至更久。最重要的改进型轰-6K 可以说是脱胎换骨，包括全新设计的大型机头雷达、国产涡扇18发动机、全新的航电，作战半径超过3500公里，最大挂载15吨。而轰-6M 包括海军版本轰-6J， 支持空中加油，作战半径达5000公里，可在第一、第二岛链之间的西太平洋游刃有余的巡航。轰-6因为受到航程、速度、挂载和非隐身的限制，其最重要的任务绝非凌空投弹，而是在敌方防区外投射远程导弹。轰-6的杀手锏是6枚射程2500公里的长箭20对地巡航导弹，或者一枚射程1500公里鹰击21高超音速反舰弹道导弹。长箭20是长箭10巡航导弹的空射版，是中国研制的第一款对地巡航导弹。
长见识的成功研制，使中国成为继美国、苏联之后世界上第三个实现自主研制、生产和装备对地巡航导弹的国家。长剑二是巡航高度30至50米，巡航速度0.65马赫，射程2500公里，携带500公斤战斗部，通过超低空和复杂可变弹道进行突防。战时，轰六机群携带长剑20，在防区外可对关岛的机场、机库、油库、指挥中心等高价值军事目标进行精确饱和打击，瘫痪美军西太平洋远程战略力量的投射能力。当然，轰六更重要的任务是拒止美军航空母舰战斗群。毫无疑问，美军航空母舰战斗群有令人生畏的打击力量，一艘尼米兹级和动力航母可配备25架 F/A-18EF 战斗机、25架 F-35C 舰载战斗机、4至5架 EA-18G 电子战机和4架 E-2D 预警机。30年前，美国只要动用一艘航母，就能在中国沿岸耀武扬威，而不会有任何危机感。经过30年反介入区域拒止的发展，中国部署了大量弹道导弹，再加上强大的现代海空军，已经在1800公里的近海取得了巨大的主场优势。美国海军将面临在重大冲突时被挫败的危险，所以现在美国海军在西太平洋的军事演习中，都是动用3至5个航母战斗群才略有信心应对中国全方位多领域的挑战。中国军队现在的课题是1800公里以外的远海怎么击败美国航母战斗群。目前中国军队能打击远海航母战斗群的武器只有2样：陆基东风26反舰弹道导弹、轰六加鹰击21D 空射超音速反舰弹道导弹。针对航程问题，轰六在中国南海岛礁已经实施常态化起降训练，相当于东南方向延长航程1500公里。针对无隐身的问题，轰六外侧2个挂点可挂在2吨的电子战吊舱，一旦发现敌预警机扫描，就发射干扰波束，让对手雷达产生测速测距偏差。即使美军通过多维侦察手段发现2000公里外的轰六机群，现在防空导弹无法拦截，只能起飞战机进行拦截，并通过空中加油机增加作战半径。护航的歼20将发射霹雳15空对空导弹，在200公里外击落拦截战机。轰炸机群飞至敌防区1500公里外，轰六能够从容投射高超音速鹰击 21D 反舰弹道导弹。从地面发射的弹道导弹在上升段会触发红外预警卫星报警，防御方反应时间有20至25分钟，而空射弹道导弹发射特征小，发射之后防御方的反应时间只有10至15分钟。美国至少有2颗大椭圆轨道预警卫星、9颗空间跟踪与监视卫星、3颗同步轨道预警卫星提供弹道导弹预警。收到预警卫星的预警后，阿利伯克驱逐舰的 AN/5-1 雷达可以在900公里外发现鹰击 21D。但是鹰击 21D 由于采用机动电轨技术，观测抛物线轨迹不足以判定导弹落点，要等到主动段结束才能确定其最终弹道。标准三反导导弹的跟踪距离只有250公里，这个距离已经是鹰击 21D 重返大气层15秒后。此时鹰击 21D 弹头已经飞至距离航母直线距离220公里、高度90公里的位置，弹头结束高空制导段，进入黑障飞行阶段，等离子体会保护弹头不被雷达发现到50公里的高度。在鹰击 21D 飞行的12分钟里，以全速航行的航母战斗群已经驶出最初定位的位置10.8公里，加上最初的定位误差及导弹制导误差，误差共有15至42公里，刚好处于弹头雷达25至40公里的捕获搜索半径之内。在高度20公里的位置，弹头以10马赫的速度开始垂直俯冲，并进行不规则的摆动突防。
这时驱逐舰还有机会以每秒一枚的速度发射12枚标准二防空导弹拦截，不过鹰击 21D 弹头的速度是标准二防空导弹的3倍，而且采用气动舵控制的标准二机动性也跟不上鹰击弹头，如果拦截失败，最后只有拉姆进程防空导弹还有最后一搏。最终重800公斤的鹰击战斗部将立即命中美军航母。以轰六轰炸机5000公里的作战半径加上空射鹰击21弹道导弹的射程，那么北至阿拉斯加，东至太平洋中部夏威夷，南至澳大利亚北部，西至印度洋中部的英美联合军事基地迪戈加西亚都没有美国航母的安全区域。中国现在还要加强的是如何监视广阔的太平洋和印度洋。中国已经发射了3代海洋卫星，长航程无人机也已完成研制，815A型大型电子侦察船也服役了6艘，超视距雷达也投入运行。不久的将来，美军更要面临全新的挑战，航程超过8500公里的超音速引擎轰炸机轰20